实力的姚代文，爱情是种难捉摸的关系，我不要加入追逐的游戏，我至今却把它弃去，我相信我可以不在意，你带来了危险的吸引力，我感到从所未有的惊奇，我为你偷偷沉默想念你今夜岂能定位，许抚不平心中的疮痕，是颤动的落花孤影，永远在梦中飘逸，留不住今夜心情的命定，总在你背影后飞腾，是断线的风筝不踪影，永远在风中追寻。欢迎好久不见的伍思凯。特别的爱，特别的你，我的寂寞逃不过你的眼睛。特别的爱，特别的你，你让我越来越不相信自己。特别的爱，特别的你，我的寂寞逃不过你的眼睛。特别的爱，特别的你，你让我
哎，你们可以下去了。哎，太过分了啊！欢迎收看《欢乐一百点》啊！今天那个节目一定是非常好看。那么我们今天又加了一位生力军啊！那么这按照往例给各位介绍一下，站在我身边这位是。飞哥你好，你好，你好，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哎，这是夏杰小姐啊。哎，这个演艺的行业虽然是这个非常的艰辛万难呢、啊，这个但是还是歌星像飞蛾扑火的一样，一直向我们这个行业里面来加入，这是非常危险的啊。不会啊，我觉得很好啊，这次再重新出发，我觉得。重新出发。对。嗯，这什么意思啊？就说我以前曾经出过照片，哎呀，现在是重新再出来，哎呀，一个新的形象，不敢相信这件事情啊！因为什么呢？夏杰是夏杰，对不对？是的。哎呀，你不刚刚不说重新出发，我一直以为你是刚刚出道的歌星啊。哦。哎，我记得那时候以前我们就认识他嘛，那时候才是十五六岁的时候，那时候就很有冲劲。在歌坛上面一直啊力求表现啊，是的，不管到每一个档期每一个老板里面这个歌厅里面去啊，每次这个档期都不一定能排得上，但是一直到处拜托那时候碰到飞哥啊，对，表示你有向上的这个行程，不错。那个时候我看到夏杰的时候一点感觉都没有啊。嗯，会吗？那时候因为你想想看才15岁，对，全身根本都是干巴巴的。哎哎，现在情况不一样，已经亭亭玉立了。对不起对不起，还是打个岔，飞哥。你这样再问下去不太好啊。这是什么关系？我站在他身边，现在有一个很奇怪的感觉，感觉到心律不整了。哎呀，也就是现在一般这个西医所讲的心悸，心脏一直跳动。那有没有药可以治疗？目前知道只是靠一点这个精神安慰剂啊。飞哥，你是要讲啥话？你别讲蒙落去啊啦！我还没问完嘛啊！我是怕你再问下去啊，你会问到人家的年龄啊。哎，你怎么知道我要问到年龄？对对对，这问年龄有什么关系啊？那我是为你好啊！你万一你问人家年龄，你知道女孩子对年龄啊比较敏感，那万一答不出来，你不是很尴尬吗？哦，是这样子。对呀。哦。而且万一你这样一个一个问到后来问到我，我更不好意思了。我问题是在这里，你是很怕人家问到你的年龄啊？耳机上啊，你蛮慢啊，你其实这年龄是骗不了别人的啦。真的是这样子吗？对不对？姚大文，你认为呢？我认为其实飞叔讲的都对。飞叔。啊，那带鱼。带鱼，那还是油带啊。这个我看这样，既然大家自己有讲到这个，让我们发现社会上现在目前有一种奇怪的现象，大家在聊天当中啊，尤其碰到这个女孩子，她很多人啊不太想问到年龄，有的时候感觉到问年龄好像不是一件不是很礼貌的事情，这是为什么会这样？我们请张硕士、张浩哲先生给我们讲一下。因为我觉得其实女人呢、啊、也不要太忌讳自己的年龄。可是这个东西就是啊，因为我觉得，因为女人在不同她的年龄的一个层次上面呢、啊，她所散发出来的魅力都不一样，越来越成熟，越来越好啊。对对对对。所以我认为，女人千万不要避讳自己的年龄啊，反而，她要更要自傲、啊，就标榜自己的。对对对，好像女人的年龄不像跟我们男人一样嘛啊。对对对。男人就是没有什么反应了，没有什么反应。对，你像沈文成就有反应。对年龄上面没有什么反应，所以，女人在年龄的这个表现上面呢，啊，其实非常的可爱的。可爱的。对对对。然后，比方说呢？比方说，因为她在就是说比较年轻的时候，就是二八佳人啊，还有双十年华了，还有。徐娘半老了，等等，对，对对对，他的意思就是说，在不同的年龄呢，他都有不同的意思来形容女人她的美，对对对，说不定一个女孩子，她就是要到了28、29岁的时候，才会有那种少妇的韵味出来，对，有些女人到了35岁的时候，哎，徐娘半老，对，但是最怕是风韵不存呐、啊，既然如此呀，既然我们张硕士说话，那讲我们今天就不打算问年龄了，好吧，本来就不问。我看我们几个人就算加起来大概也超过1000多岁，但是我们要来谈的问题啊，是在不同的年龄啊，对于自己的想法以及对于所有事情的看法有什么不同啊，我们大家来揣摩一下，我们来研究一下。我打一个比方啊，不同年龄的，比方讲说一个10岁左右的男孩子呢，他们喜欢买的东西啊，就属于玩具啊、文具啊等等。但是这个小孩子长到了20岁的时候呢，哎，他开始买鲜花、买卡片，
他要送给女朋友。嗯，对，那到了30岁的这个男人呢，啊，他就不是买这些东西，他是 买什么？买奶粉啊，哦，买尿片啊，哎，他要给养家，要养孩子了。好，我们现在 Apple Pie 来跟我们说说看，年龄的看法。年龄啊，小孩子啊，喝的饮料跟我们就不太一样。比如说10岁的小孩子，他会喜欢喝养乐多，喜欢喝鲜奶，啊，喜欢吃冻冻果。哎，有道理，有道理，冻冻果。冻冻果。那20岁呢？20岁啊，他们比较爱漂亮，比较喜欢那种流行的饮料，像可口可乐啦，啊，奶昔，对，奶昔。挡不住的感觉。哎，对对对，那是没有一个20岁的那几个学生，大家一进门以后，哎，老板来2瓶鲜奶，这个跟年龄不太配合的。哎，对对对。再来就是像飞哥啊。哎呦。我是目前还是处于这个养乐多阶段。不是喝矿泉水，就是纤维饮料，还有鸡精啊。或是一些补品。我坦白跟你讲，我当吃焦头白哦。对，这就表示这个智慧不太一样的。哎，想想喝一点纤维饮料，为什么可以什么？可以促进身体循环啊，对，啊，对不对？然后开始注意到健康的饮料了，对，对，而且卫不卫生的，这样，对啊，对，不错不错，你们这个分析的表示观察很入微啊。伍思凯先生，您认为那个年龄的怎么来做比较？哎，我觉得不要笑，不要笑。10岁的时候，男孩子哦，在学校，那我以自己为例子啊，那我小时候上课的时候，老师也说成绩最差的。学钢琴老师也是说最笨的，啊，那常常在学校被同学欺负，哎，回到家里的时候，回到家的那种感觉就觉得很窝心，觉得常常在外面受了委屈啊。哎呦呦，10岁的时候是这样，10岁的时候是这样，那20岁的时候啊，慢慢开始懂事啊，懂事了，慢慢懂事就会觉得应该要辛苦向上啊，好好努力啊，这常常在外面工作，回到家的时间就越来越短了。嗯，那我奶奶常常就会跟我说，你有这样回来哦，家里都快变成旅馆了。嗯，就来。偶尔才回家一天，然后感觉好像他好像是旅馆的老板娘那样，然后那时候感觉就觉得很难过，听到奶奶这样讲。那30岁的时候我还没到，三十岁的时候我想哈，除了搬出去，可能自己独居或者是结婚了以后呢，然后像飞哥一样买奶粉啊，或者是做一些家事啊，或者带小孩啊，养太太啊。杨太太不是这样，可能就回家感觉回家就越机会越少，那可能家就像老朋友一样，偶尔回去看看老朋友那种。哎呦，我就听他讲完，怎么给人家觉得很心酸的感觉这样。哇，不会啊，不会，我觉得这台词说得很好，台词说得很好。不过在美国一般家庭，他们这个年轻人一到了18、19岁或者毕业或者什么，他们一定是离开家里面。是在美国的社会里面，他们这个老人都很到了晚年都很可怜，对，哎，比较可怜，哎，他们都有老人，所以他们老人福利也做得很好，就是，对对，哎，我们台湾这个社会不是这样，我们是中国这个道统啊，对不对？嗯，我们不可能这个离开家太远，啊，就算你在高雄的话，一般飞机就回来也很快，对，哎，不错不错不错啊，谢谢，对人生的体验没想到这么丰富，哎，谢谢飞爷，啊，姚大伟呢？我哎。没有，我是认为说啊，我是讲说偶像的崇拜就可以看出这人他的年龄大概有多大哦，嗯，看这个人崇拜哪一个偶像，对对，就可以知道说他的年龄大概多大。对，譬如说这人他喜欢什么无敌铁金刚啊，科学小飞侠呀，啊，那个时候他崇拜的偶像，这个人大概就是1岁到10岁，喜欢看卡通那种插翅能飞啊，那种见义勇为那种的话，大概1岁到10岁，0岁。那10岁到20岁呢？哦，如果他就是喜欢小虎队，哎呦，他的偶像开始有变化了，哎，对，喜欢小虎队那样子的，漂亮男生这样子。他们同一个公司吗？对啊，这是宣传效果，一定要说。10岁到20岁，对，小虎队。那20岁到30岁的时候呢，他可能就开始因为进入社会了嘛，学业高管，可能他会喜欢王永庆。崇拜王永庆这样子，希望像他一样成功。嗯，那可是如果说这个人他不崇拜偶像，他最喜欢他自己，他的偶像就他自己。这个人老啦，30多了。哎呦，真的，飞哥，你崇拜？没崇拜你自己。我平常讲，我很崇拜我自己。
啊，真的会这样现象的。对对对。哎呀，算得还真准呐、啊！哎呀呀，真的是这样的啊！我现在的程度，我要崇拜谁啊？对不对啊？你请你们提供，假如我要崇拜，应该崇拜谁？讲真的。导播，现在只有你自己啊。那崇拜谁？啊！我告诉你，我最崇拜的人是谁？你们都不相信。谁？想到我会惊。是啊。真的，你是百足之虫，死而不僵，真的、啊、可怕、啊。你把我比作蜈蚣哦、啊，哎，我牙刚哦，哎，对啊，一下还可以拍录影带，一下又主持电视节目，然后一下还可以出唱片，唱片歌路完全不受限制，哎。哦、啊，林壮伟，来给我们提供一点，来。我想啊，大概每个人呢、啊，随着年龄的不同哈、啊，哎，然后他对价值观就会不一样，嗯，然后我是男孩子嘛，然后我就自己的一点经验哈、啊。就是说像我运动来讲哈，运动，对，我小时候啊就是纯粹好玩，嗯，那就玩的就是什么躲避球啦、嗯、溜溜球啦、哦、巧固球这些东西，哎，那小时候，哎，那小时候，然后到十七八岁念书、嗯、念书的时候精力旺盛啊，哎呦，对，精力旺盛就去打篮球啊，每天打的这样子哈，嗯，对，消耗体力，哎呀、哦、然后接着下来的运动哈、嗯、我想可能因为年纪也到了嘛，哎呦，那当然不是我了。我说有人年纪也到了，对不对？就去打打高尔夫球，对。其实他也不是真的要打高尔夫球了，他只是为了显示他的身份地位，就是很高贵的，很贵族化的。所以林老师不是我讲，林老师，你得别再安心。你是说林老师是啊？啊没有啊，我看刚刚那个球袋。你不是说打高尔夫球？林老师打高尔夫球、啊。真的、啊，那也是一种就是代表身份地位的一种运动。哦，对对对。那当然也有人，他也不一定是为了说要身份地位啊这样子啊，他去运动。运、哎、对对对，运动、啊。对对对，有些人是因为减肥太胖了。嗯、啊，他讲的非常笼统。啊，沈文成，哎，你不能是这个崇拜自己。我知道，我知道，我非常谢谢制作单位以及飞哥呢，能够提供这个这么有深度的问题，让我表达我自己的个人一点点这个感受。是是是。刚刚诸位所讲的这个三个阶段呢，是是，可以说呢，在我来本身来讲，我通通已经走过了。哎呀。所以说呢，我讲出来的可能是比较有事实根据的。这个是对。哎，我们艺人有的时候随便讲话，大家开开心；有的时候就要向他看齐，那讲出一点有根据。有内容的东西。谢谢，我可以讲了吗？可以了，你讲完了啊。这个人啊，很多事情啊，会随着年龄的增长而产生变化。哇，多么文绉绉的一句话！尤其是跟在别人沟通的时候呢、嗯，最为明显。哎呀，多么有系统的思考、啊。这个在小孩子的时候啊，嗯、你跟他讲什么事情啊，哎，他都会相信。他都信，对对对对，你有没有觉得？觉得。可青少年的时候呢，他思想就比较有一点点叛逆了。叛逆。哎，他开始会产生分别。你跟他讲什么事情呢、啊？他半信半疑。嗯。一半不太相信，一半又会相信。这是很奇怪的、很微妙的一件事情。有意思，有意思，有意思。到了成年以后呢？哎，那就不一样了。不一样了。你跟他讲什么事情，他根本都不会相信，他永远只相信自己的道理。哎。可是呢，你有没有发觉，他的脸上呢，会故意装着很相信的表情，哦、然后就你跟他讲什么，他就哦，嗯，哎，哇，哎，你说哦，那我们就可以从他的表情可以判断了，他已经超过成年已经好几年了，对不对？对不对？有道理。嗯，你讲到这个人怎么、欸、我怎么觉得这么熟悉？哎、欸，真的是有这种现象啊！哎、嗯啊，所以余弟以后要改一改，不要讲、啊。你是说余弟的、啊？要比别人。他讲的我通通相信啊。哎，余弟，你今天都没讲话。对。来来来，不是、啊，我是想哈、啊，今天我们这么多人加在一起都快1000岁哦，最主要是飞哥，因为他一在，我们的平均年龄就提高了不少。那我是这样觉得，我是说。这个年龄啊，对爱情这个恋爱啊，也是会有这个不同的看法。看到没有？所以你们今天你们两个，平常讲沈文成跟这个余弟讲，他们这个范围跟这个话题比较准确。哎、嗯，对，这个、啊、爱情，嗯嗯，这个爱情大家是不是比较关心的嘛？对，这个我记得我小的时候啊，在15、16岁的时候、嗯，我就喜欢这个隔壁的小，像这个邻家的小女孩。
还有人家的，对啦，人家的对。然后父母亲就说：“哎呀，你等下加岁还别散，不可以谈恋爱。”哦，那就心里就很难过，对爱情又充满幻想。嗯，然后慢慢大了呢，又去喜欢这个年纪比我们大一点的啊，就是年纪比较大的。嗯，年纪大的我们又很欣赏他，可是他又把我们当作小弟一样。哦，那现在年纪慢慢大了，又开始喜欢那种幼稚的。哎呦！不是幼稚啦，就是说喜欢这种很单纯、很年纪很小、很可爱。照你这样讲起来的话，就是小时候喜欢比自己年纪还小的女孩子，可是父母亲都讲这么小谈什么恋爱？对。可是自己到了谈18、19岁、20岁，哎，偏偏又不喜欢16、17岁的女孩子，对，喜欢比自己成熟甚至20几岁的，对不对？对。可是你到了30几岁以后的男人，哎，反过来又喜欢20岁的女孩子，对啊，是不是？所以这就是经常会变成这种问题，困扰很多。嗯，像我到现在一直单身，就是这个问题啊。哎，每次都说你是不是老古爱吃又寡顺啊？哎，不错啊，这是你给我们提供的意见，对，非常好，非常好啊，很好啊。综合刚才各位对于这个年龄、对于社会上任何事情的体验呢，大家提供了一些宝贵的意见。虽然它只是皮毛啊，但是这个蛮有意思的。那观众朋友看我们那个节目啊，我相信啊，应该也有年龄的分别。比方讲说，10岁左右的小朋友，他们看我们的节目应该是什么想法呢？什么角度呢？我觉得10岁的小朋友看我们的节目啊，一定是蒙你这个以前黄金拍档的余威了，哎呦，因为他们以前都很喜欢你跟这个董娘啊，哎呦，这个时候他们还记得的，很亲切。哇，那先掌握在手上，将来还是可以再萌芽，对不对？对对。哎，那20岁左右的人呢，看我们欢乐100点，他们的这个着眼点在哪里？我想20岁左右的人看的话，就除了他们能够看到他们自己喜欢的歌手，还有好看的节目之外，我想可以在节目里吸收到很多新的资讯，真的是求知，哎，对。哇，那30岁以上的人，30岁我就觉得他可以从这个你干什么？你没有必要让成这样子，对。不是30岁，他想从我们的节目里面去寻找这个娱乐。然后想要在这个消除一般生活上所受的这种紧张。那40岁以上的人看我们节目，这是什么角度？我想啊，这大概就是他们最重大、最要紧的事情。嗯，什么事？他们要快乐。哎呦，那意思笼统起来是，看了我们节目的话是老少咸宜啊。对，而且都能带给大家一份快乐的。对，是不是这样子啊？应该是，对。哎呦，那林老师，我们来快乐一下，请啦。但是几乎白呀，照道理来讲，应该是先把这7手给断掉。不是，爸爸，这副牌其实不能打7条，真的要打9笔。哎呦，这是现币也怕坏了。爸，你怎么可以这样卖女为娼？好歹也要去 club 啊，怎么会到北漂啊？这样的机会不太多。只能算巧合。爸，你又在打牌。哎，来来来，哦，有啊，哦吼，丁道谢白啊，请假我告你来。幸亏你请假，马修可以请假怕要来。爸，那公调吼，怕嘛就是，我不是讲。哎呦，真假？你先弄，你零头钱。爸爸只只招待朋友怕嘛就，你二百万惊着，唔能叫人哎。陈伯伯，我，哎，我刚才臭闹了。哎，你的查某囝吼，哪来哪幽默呢？什么幽默呢？看两万戒哦，好哦，弄特技啊！我弄改特技哦，特技是什么意思？你讲，我什么意思？我喊你特技就放屁啊！特技是，对，好，我真正我这天生哦，我改过一招，过了招。哦，哎，无听到，阿伯来做亲戚啊！哦，你嘛拜托一个好无？哦，你真正做完查某囝阿公就差不多啊！我咧，做一番钱啊！哎，不。
报了报了。爸。哎，报我去上吧。爸。啊，你是说你起来才看到，你无看爸爸咧招待朋友啊？内底灶脚来泡一罐茶来，听听。爸，我有事情要跟你讲。先刷冰冷了啊！对对，你还爱食多少呐？哎呦，阿秋又去迄种。阿秋冰冷吼，迄桌顶卖提钱，迄个会衰。你甲爸爸欠五百块，你去阿秋冰冷。爸，我有话跟你讲，而且我也没五百块。你敢那叫伊沈波波咧，人家别人无叫呀。啊，对对对，爸爸你。那这两个我没见过，这两个叔叔是临时演员，免叫了。爸，我今天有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讲了，你难道不知道今天是什么重要的日子？你真好看，你怎么这样？你咋的？爸爸在这拍麻将，你没看啊？你是想囡仔被插到啥？不是，我实在是受不了，你每天在家里面打牌，你们关心到我啊？姐，啊？查某囝了，莫遐大家己的查某囝，真正无大无细样咧。交这朋友伫遮咧耍安尼，叫你泡茶唔泡啊？啊，茶梅食下个饭，遐碗够好洗，够伫遮泡茶。可是你每天这样打牌打牌，你从来没有管到我啊！我还要念书哎。哦，我念什么书啊？我当然念书啊！你念书啊？我而且现在法律规定的呢，没有抽头聚赌算是消遣嘛，应该给爸爸留一点面子，你知道吗？坐下来，爸爸教你，教你做人处事的道理，真的是。谢谢爸爸。爸爸讲给你听。啊，你看好清楚，那是几乎白呀。照道理来讲，应该是先把这七手给断掉。不是，爸爸，这副牌其实不能打七条，真的要打九条。哎呦，这是现币，爸爸。不是。我这啊。啊，不是啦。哎呦，啊。你怎么教我这个？你不是要教我做人的道理吗？哎，对啊，我想那跟你个公车的麻将也在带几里啊？李希今天跟我讲什么东西，客人都给你赶走了。不是，爸爸，你真的不记得了吗？今天这么重要的日子，哎。啊，礼拜四哦。哇，大好啊！哇，我个要去打电话给阿英啊，签牌哦。今仔日迄个哦，705有可能会出跌啊袂？你直接等我一下。爸爸，不是啦，我要告诉你一件很重要的事情。什么重要的事情？我落榜了。落榜？哎，你不跟我上台啊？前几天考试，今天是换榜的日子啊。是啊，我没考上大学。你给我讲，你讲什么？啊？我辛辛苦苦在这里惨淡经营，供你吃，供你穿，供你喝，我最后的目的是不是希望你能够出人头地？可是爸爸都是你害的啊！你不要叫我带 BB 扣，我也不会被人家抓，不然我也会考完啊！什么？我还没走到门口就被人家那电脑查出来，那 BB 一响，你 BB 我连考试都没考到，我怎么会考得上？啊、BB 扣嘛没去啊！你是唱的倒位？你就叫我放你嘛，不然放哪里？我敢讲给你，无你都坑到。气死我！你还是还有什么出息吗？你真是，哎。我还有一件事情要跟你讲啦。什么事情啊？我没考上，所以我要再补习了。补习？还要补习啊？嗯。你不要开玩笑。去年就是几年你读大学，你知道爸爸花了多少钱？为了你辛辛苦苦的惨淡经营十六期的，那个唔敢讲加油一支比上公会惊你。你常常海底看人白拍了水八八第四季，看海底都开始吐槽。你一点苦心都不能了解爸爸吗？把我气死了。不是，爸爸就是因为你书念太少了，所以我想要多念一点书啊。你难道没听过"书到用时方恨少"吗？书到用时当然是少了。
你这个树拿来一下要包这个包花生米包糖果擦屁股擤鼻涕，那个树当然不够，要去买卫生纸嘛。不是爸爸，这句话怎么被你解释成要擦鼻涕？他那树到用时方很少什么意思？大家去查字典。爸爸跟你讲话你给我嬉皮笑脸的。爸爸，我是要告诉你，我还是要念书嘛，我不能像你这样子每天念那么多书干什么？那不然你叫我干嘛？爸爸有一件代志，早就要跟你参详啊。隔壁和阿金说啊，有啊，他的儿子大牛姓罗的那个有没有？他早就跟我提亲，讲对你警告你。你开什么玩笑？我不要罗时丰了。嗯，爸爸跟我讲罗时丰。那不然你讲什么？嗯，莫非你心目中干嘛？早就中意罗时丰了。不要这样子混淆，不是啦，我不要啦，我现在还年轻，我不急着嫁人啊。罗时丰你不介，那无要何赌林哟？你生做也无讲外国，你是要用什么来比鸡腿？什么叫比鸡腿啊？意思讲人到好嘢，逐工食鸡腿，但是要用食鸡鸭饼的。哎，爸爸跟你讲，你就是一条路嫁人啦、啊。我不嫁。你不嫁的话，出去找工作做。做什么事嘞？考不上大学，你还有脸来跟我参详什么？那不然你叫我做什么事啊？什么事都可以做啊！啊，那边叫巷仔口那边有啊，那间地点嘛有啊，那头家有。你那是去，一定是台主。那陪人去啉一挂茶，那是钱就来。爸爸都免在这两个拍麻将的经营生。爸，你怎么可以这样卖女为娼？好歹也要去 club 啊，怎么会到地点嘛？点到你，那你免做。对，不然我会去那么高级的地方。去等一下，我就比较担心。可是去，我就比较不是了，爸爸，我要念书啦。不要念书了，念那么多书干什么啊？我看我也不是随便叫你去等一下嘛。我有看过那个电视连续剧啊，那个叫什么电视叫什么名字的？那个连续剧你看过没有？高明演的那个女孩子也不是很调皮俏佳，那叫什么名字啊？苏德博士啊，对啊，苏德博士来的，伊嘛是开茶店嘛，那有什么关系啊？职业不分高低的，对不对？是啊，职业是不分高低贫贱嘛。可是，因为我还年轻啊，我当然希望念书，我不希望像爸爸这样子啊。你看看你，你到现在一个字都不认识，你只会认识麻将这些字。什么认识？我这几万人看无，那我用看蒙蒙的。啊，你蒙一个知影五数呢？那你如果会看，不是更好吗？看是无啥知影啦，嘿，用手较厉害。可以这样子每天这样无所事事嘛？总要有一个正当的职业。我希望将来能够念书，能够考上好的大学，然后将来可以出人头地嘛，对不对？我不希望我们永远都是住在这个破屋子里面啊，对不对？我不希望永远看大家的嘴脸啊。你嫌这个所在唔好，你也可以去台视嘛，你去华视嘛。你怎么讲？你别讲了。我只是希望我能够好好的念书，将来能够养爸爸，是不是？我希望老爸能够早点退休。像这种麻将，你打什么呢？我希望你能够早点退休。你一时间，你一时被伊伊卡断了掉。你看恁爸爸这三百一百，你安那？你意思安那应该拍一万块哟？是这样子，好歹我将来如果真的出人头地赚了大钱，可以好好供你嘛。对不对？你那时候就真的退休了，而且我们也可以有一点面子啊，是不是？读书真的会有这样大的好处？当然是这样子啊。哦，那要是这样子，照你这样，大学之门这么窄，那还是有很多人考不进去，那怎么办呢？当然考不进去，你如果想做别的事，就去做别的事。可是因为我现在一心只想念书嘛，因为我希望能够完成爸爸当初没有完成的志愿嘛。对对对，爸爸对不对？你看那个麻将秘籍，你都看不太懂。我娘啊，麻将秘籍啊，就是书念的少。对不对？你讲起来，爸爸听了都有一点道理。哎，想要自己要骑奥多板，只会看标志，不会写这个文字的，都考不过去。你看，起码拢骑卡达车、空米车的买菜。讲起来，你能讲还是有道理。是，爸爸，你还是要跟我，你再苦一点，可是以后下半辈子都靠我了。五娘，好。到时候你也不必再做牌了嘛。现在你还差远远。刚刚爸爸是龙中，你看，期待啊？什么是龙中？囊中啊！啊，你跟我讲，爸爸为了你，
好好给你再奋斗一年。谢谢爸爸。希望你无论如何要把今下明年要把这个大学要考上。我一定会，爸爸，我现在才知道原来你这么伟大。爸爸，爸爸，我敬爱你。好，你好好进去休息。谢谢。爸爸今天不再吵你了啊。爸爸，我为我刚刚的事情跟你道歉，没想到你这么伟大。那也是，爸爸有你这么有出息的女儿。所以说得好，有志不在年高，无志空长百岁。你要有智慧，爸爸就是没有智慧，智慧长到一百岁又有什么用呢？啊，你去念书，爸爸不吵你。谢谢爸爸，欸、谢谢爸爸。来，过来人冲来了。哎，爸爸。对位歌唱这个部分，邀请到一位高手到我们节目里面来，他名副其实的高手，金钟奖歌后曾庆瑜小姐，我们欢迎她。那个好，那个好，我绝对不是高手。哦、高手，高手，高手啊！哎，这个曾庆瑜小姐，我们一直希望能够在节目里邀请到您啊，来在做这一段做这个精彩的呈现。啊，真是望穿秋水，今天终于等到阁下了。我望穿秋水，每次我在电视机前面看这段，是。单元的时候，我就觉得有时候碰到自己会的歌，我就跟着唱，觉得好过瘾。你每次都找到真的很接近的歌曲，哎，对对对对对，很难得。然后这首平常讲还是要考一考歌星的功力怎么样，对吧？哎，社检，请你多多包涵。以我们这个曾庆瑜小姐的身份来讲，今天一定是请到一位高手来了，对啊、是费玉清，对不对？我想费玉清应该是勉强可以跟您搭配一下。是那个费大哥，他今天好像有点事情。啊、哦，对对对。那这个照理讲，这个能够跟您匹配的话，凑合凑合的话，我看应该是文章，对不对？文章他今天有别的通告哦，好像那个好像另外的通告哦。那您今天是就是一个人来的？对，我一个人来。哦，今天曾庆瑜小姐表演的是跟林嘉庆老师来对位，林老师演奏他的，你唱你的是吧？没有，林老师是要跟我对一首唱的歌，可林老师还没有练好，对吧？林老师再练一下。林老师要练歌，这个那就是大新闻。这样，您的意思到底要跟谁来对呢？那，你想一下对位，大家都想跟你对的啊。这样子，我觉得飞哥，假如你不嫌弃的话，您就屈就一下。哎呦，开玩笑，我这个人不随便跟人家对位的。我知道啊，哎、所以我就在这边。来，不是，我是怕跟你对的不好了，破坏你的美感了，不好意思。不会啊，不会啊。真的这样，好吧、啊，那今天既然这样子的话，我看这个，我们就这个凑凑数啊。我请你了。您先选一首歌，来。我选啊，好，我会一首歌叫《真爱》。真情，对不起，情爱一样嘛，情爱还一样，这个歌名差一个字差很多了，情爱一样嘛，情，真情的，啊对对，真情这歌怎么唱的？你不会唱啊？我唱给你听啊，唱我听听看。听到你一声再会，这歌我们很熟嘛？对呀，哎对对对对对对，这个歌你怎么会唱？你广东人会唱的？我以前在香港有听过，那就换我来给你对一首歌，我给您对一首《巧合》。巧合怎么唱？巧合，这样的机会不太多，哎，这样可以对得起来吗？应该可以对得起来，哎对对，这样子，哎是是是，可不，那试要不要试一下？试试看，对对看着，怎么样对法？这样好了。平常歌星对就是一起唱嘛，不要被对方拉走。我们今天变一下，哦、你先唱，你唱到一半的时候，你找到适合我的地方，你把这个头一甩丢给我。哦，哎、好，谢谢，那样比较简单。谢谢、哎、谢谢。我唱完什么时候丢给你，你也要接回去。啊，你唱你的，我唱我的，好不好？好，你觉得这样比较简单吗？好，这样比较简单。好，啊，林老师，请啦。我先唱好吗？机会不太多，只能算巧合，凑巧相遇在一起，相聚只一刻。只要你心中有了一个我，我就得到安慰，在每个甜蜜夜里我们俩相随。是否我还能再见面，谁都不敢说。以后我会再见你，你忘掉我。哎呦，哎呦呦呦呦！
还真可以背得起来哎。这个两首歌曲听起来好像是一首歌一样哈。哎呦，没想到我随时一甩过去，你就马上可以接到你自己的歌。你想过关，我可以走了。那么简单不可以呗？刚刚这个是这样的。你唱几句以后丢给我，我唱几句丢给不同的歌曲，但是在一直这样向前进，对吧？对。接下来我看我们要试试看，你唱你的歌，我唱我的歌，叫两首歌把它合在一起唱，哎，这样子啊？不要给对方拉走，好不好？啊，哎，那要很小心哦。好吧，试试看，好吧？好，我们再来试试看，不要生气。世上的人儿这样多，我流下几滴眼泪，你却碰到我，在这个寂静夜里，过去我没见过你，我们要离别，你没见过我，希望你不要伤悲，这样的机会不太多，我会早去早回，只能算巧合，让我们紧紧说再会，凑合后相遇在一起，我的爱也留在你心里，相聚只一个。哎呦，这样也搭得起来，真危险！我刚刚差一点就被拉走，我差两点被你拉走。我才真的不简单，不简单！哎呦，哎呦，金钟奖歌后真是不是开玩笑的。谢谢谢谢，我们今天的对位歌就到此为止。对对，还没，光是这样子的，一般歌星应该可以了，对不对啊？尤其像我的话，那就无所谓。阁下现在这种身份的话，不但要如此，我看我们中间要来变一下。啊，哎，怎么样？刚刚从头到尾都是你唱你的歌，我唱我的歌，对不对？对呀，对呀。那么接下来我们现在这样，这个您唱真情，我唱巧合，对吧？对。唱到中间副歌的时候呢，你要唱我的，我要唱你的。啊，哎，哇，好，那试试看，好，各位准备的够不够？不知道，试试看。再试试看吧。哇，这个难度的确是很高，很高，这么高。世上的人儿那样多，我流下几滴眼泪，你却碰到我，在这个寂静夜里，过去我没见过你，离别你没见过我，希望你不要伤悲，这样的机会不太多，我会早去早回，只能算巧合，让我们轻轻说再会，凑巧相遇在一起，我的爱也留在你心扉，相聚只一个，你看我，我看你，相对只要你心中有了一个我，我就得到安慰，这一刻转眼就流泪，在某个甜蜜梦里我们俩相随，只要你真情可贵，谁都不敢说输了你不再爱谁，我会见到你，让我们紧紧说再会，你的情在我心徘徊，错嘞、哎！小弟不才，有什么得罪阁下的地方？没有，我有什么影响你的演出的地方，请多多原谅。林老师，对不起。哎，奇怪，你这个手怎么一到这边就很用力？怎么搞？对，没有，就是我这个手关节有点，就到这个地方就开始僵化。太好了，太好了啊！刚刚跟观众朋友提到说，这个多年前我很有眼光啊，那时候就发现您是一位温文儒雅的大家闺秀啊。这个风范非常的迷人，哪里？那到现在刚刚有讲到了，这个一晃就是20年了，其实没那么久了，对。那么您现在还是单身贵族啊？对，蹉跎这么久还是？哎，对，这次来住的哪家饭店？这次不住饭店，住我自己家。已经在台湾自产了，不是，真的很高兴啊！这个郑绮云在我们节目贡献一段这个对位的歌唱，啊，真正给我们带来的是什么表演呢？还是唱歌，不过唱的比刚刚那个好一点了。哦，一起来欣赏就知道了。一起来欣赏。你不愿再等待，我知道你的心。
起，不要因为爱我才离开我，不要再使我迷惑。风雨之中，我们的心已经承受太多。他们说爱上你不愿再等待，到底我要怎么做？我已拥有你的承诺，从来不曾想过你会离开我，如今你却对我说，回首一切我们拥有的梦境遥远。他们说爱上又做对了什么？他们说爱上你是我一生的错，再爱上你一切，我又做对了什么？他们说爱上你是我一生的错，可是再爱上你一切，我又做对。不是很小，但是你一直还有一个很帅直很可爱的个性。哎呦，帅真的可爱的，拜托以后这句背熟一点好不好？我这样我很难过的。今天在节目当中，我们邀请到一位纯真可爱的少女，拥有一副紫色的声音，非常的动听，而且气质高贵。我们来欢迎她，那就是张清芳小姐。飞哥哥好，所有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哎，张清芳来，这个邀请到你，每次都让我雀跃不已啊！哎，真的，我觉得你非常可爱，哎，谢谢。这个眼神啊，跟你这个眉宇之间呐、啊，都散发出一种我刚刚所介绍的这种纯真的气质。哎、紫色的。哎，紫色，哎，今天是紫色的衣服啊。啊，对我们两个蛮搭的，哎、对你的是藕色，哦，这个叫藕色，也是算是紫色的系列里面，哦，这不叫咖啡色或者枣红色，不是，它是藕色，而且有点发亮，哎、质感很好。哇塞，啊，这年轻人的用语跟我们都不太一样了哈，以前我们都叫就是藕色嘛，对，我觉得你是越来越有女人的味道了，我、哦、这句话的。这个真的是没有，就绝对不是这样，只是说年纪长大，随着年纪做适合自己年纪的打扮，不装小了。哦、这其实你还是很小，我觉得呢。嗯、你觉得这个人是不是最好？其实不管年纪多大了，嗯，但是心里永远保持一颗童心、啊、赤子之心。嗯，像飞哥你也是啊，哎、虽然年纪就不是很小，但是你一直还有一个。很帅直很可爱的个性。哎呦，帅真的可爱的，
拜托以后这句背熟一点好不好？我这样我很难过了。不是不是不是啊、嗯，怎么样来保持赤子之心呢？怎么样可以让我们就是返老还童，然后回想到过去小时候的事情呢？今天在节目当中呢，我特别学了一些童谣、嗯哎、因为这些童谣坦白讲我自己在小时候也没有念过、嗯、但是呢因为有这样一个主题、嗯、所以我特别去学了这些，也希望这些童谣呢让电视机前面的朋友能够感染一些赤子之情。哎，不错不错不错，好不好？我们听听看看我们能不能年轻几岁吧。 好、哎、这个我先来一段啊。哎天公伯啊，今好天、嗯，大人爱赚钱，囡仔爱过年。哎，这非常很简单，可是它意思很鲜明啊。对，什么天公伯啊？因为以前是靠天吃饭嘛，那天气好才能夏天去耕耘呢、啊，然后才有米吃嘛。哦，是这样。嗯、那大人的囡赚钱呢，囡仔的好过年。嘿，嗯，还有什么呢？啊，过来哈、哦。冬天那个是过年，刚刚是春天的，是是冬，就冬春交界之际。现在就来到夏天，天气比较热，哈、嗯。嗯。风景来，一钱给你买往来；风景去，一个给你买家己。家己是什么东西？家己就是那个，听说是那个以前的乞丐，有没有？前面背的一个，把他所有的家当都放在里面，用竹子编的那个，那叫嘎吉。而且跟这个天后有扯上关系，这好像是夏天的了。对，夏天。嗯，还有哪些人好玩有趣一点的，有没有？还有就是，比如小孩子在一起都会逗趣。哦，对，小孩子常常会开玩笑，但是他们没有什么恶意。哦。比如说有一个就叫阿姑咯。阿姑。听起来非常亲切，这个感觉，好像是我小时候，我厝边隔壁人叫我阿姑，阿姑，是我的小名啊。听听看嘛，阿姑阿姑，厝顶挂落来，有喙齿无下害，叫西公叫未来，叫土公拖去台。哎呦嘞，哇阿姑，我咧用拖去台啊咧啊。公生笑的啦。据我知道，你小时候好像也很爱哭，对不对？哎、嗯，所以说我也有一个童，这个童谣，谚还是谣？哎，他是谚语。爱靠神，爱靠神，剃头剃几平啊，欠钱无爱行，好好加几平。哎，我叫好加。对啊，爱靠神啊。好啊，我嘛有哦。哦。恰查甫，恰白白，点火烧大伯，大伯行入山，点火烧大官。哎呦，赶紧休息。你脑筋还不错，这个本来是恰杂波，恰杂波，你变成恰杂波。对啊，要改一下。修达官，达官是什么意思？达官就是那个公婆的公公。哦、公公叫达官。公公就是那个我嫁给你，你的爸爸就是我达官、啊，这样。啊，我叫你爸爸，爱叫丈人啊。啊，你叫我妈妈，应该叫达夫啊。打官打虎啊！好了，这个是超出童谣的范围。童谣里面刚刚像我们俩这样斗嘴，就是男生跟女生。没有没有，刚刚你已经叫我爸爸叫打官了，这时候我就要送你一个了。啊！哎，啊，新娘水当当，啊，来破裤底破几空，啊，头前咧卖开米店，啊，后边咧捧米棒。乱搞，你开米店？好啊，我唱一个卖。藕桂，好吧。藕桂，哼，哦，小时候常听啊，那个车子推车有没有？藕桂，嗯嗯，菜头桂，来哟，好家伙，是金马的人讲，金马是金人，不是安尼讲啊，哈，我讲给你听哈。油车粿，小甲菜，土豆仁，抓龟背，哎呦，妈祖公，宽点会，哎呦，市场来卖藕桂。哇，这可以反映出当时这个。卖藕桂的那种市场的感觉，就是在妈祖的庙旁边啊。有的时候我们还看到像什么哎 ，A B C 高嘎低，阿公啊坐飞机，挂一个零机机，叫医生啊加医一个卡过大碎机啊大碎机。哎呀，那时候可以反映出那时候的医学不是很发达。还有 A B C 啊，哎，对啊，表示那个时候你看台湾刚好流行哦。有外有英语要进来了，对吧？啊，就是 A B C 就加在这个小孩子的这个童谣里面，在里面朗朗上口。哎，而且可以反映出当时社会的这个医术的问题。啊，过头了。哎，到现在还有些人去医他的手啊，一直接不好，嘿，医生讲，
啪登几遍，咕顶脚，你听过这个没有？没有。很可怕，真的。骨头脱臼一直长不好，然后说那个医生，嘿，我要给你歪来歪来，咵挤了一下，又弄断一次，哇，很惨的、啊。我一直到最近还听说这个事情，现在应该这种方法是很笨的方法。飞哥，你又扯远了。啊，对对对，咱起码是讲到这中医跟西医的。童谣。啊，童谣。童谣还有一种哦，是让人家猜的。猜的哦、嗯，那这个八九不离十，没有人，我一定可以猜得很准。好、哦，开始哈、哦。对对对。好你摇，好你摇，好你摇袂着，一丛树啊，两片叶，愈来愈去愈袂着。一丛树啊。我细汉六年级都不听过这鱼啊。哎。哎、欸，对不对？我当然知道了。过节，过节，过节。嗯，顶石鸭会石，会生根，袂发锈。顶石鸭会石，顶一石鸭就会石。嘿，会生根，会生根。嘿，哎，过会生根。嘿，啊，袂发锈，袂发锈。水气。水气嘛，对不对？金顶啊，石头啊，我当然嘛在开玩笑的，要不然啊啊，够有啦，要不要？嗯，金鳌叫金鳌，就那里下面顶来，金鳌叫金鳌叫，阿公阿妈甲你笑，哎，跟我吃豆腐哦、喔，我又着耳仔甲水气哩变阿妈呀。哎呀，我好不容易学这两题，可以考考你的。哎呀，不简单，不简单啊！给我们带来这些童谣，果然让我们觉得回到了小时候。其实我也背了，好辛苦。真的是不错不错不错。有一个广告就是名牌的，腰部以下全部透明，请用欢乐牌裤袜。那是您的声音的。华贵牌裤。香港脚，香港脚，痒又痒，用了足房就不痒。香港脚，用喝的，用喝的。非常难得邀请到在我们国内家喻户晓的一支合唱团体，那就是原野三重唱。他们不但流行歌曲擅长，同时在民谣歌曲方面也非常专注。今天邀请到我们节目，为您先提供一首非常好听的歌曲《山地情歌》，欢迎原野三重唱。我就忙没地方，闲去缠缠又不及，不及啊，情话说不完，情人又一年，我愿不漫长。这是非常难得。首先，我要先跟三位声明呢，我们的正面呢是这样，是这样向那边，哎，对，能够在摄影棚里面上电视，哎呀，这个，这三位在我们心目中可以说是国宝了。真的，刚刚唱的这首歌曲啊，我们可以想象到过去的山地原住民他们的文化。对对，所以说透过这三位的这个和声、这个歌声呢、啊，可以让我们感觉到这个你们是历史的见证。哇，这真的是不容易，不容易、啊。古董，来，这位是吴先生的、啊，吴和正，吴和正。哎，这位是王强先生，这位是王大川先生。其实，我觉得这个换了一百点了、啊。是是是，我所看到的好像都是女生，是吧？哎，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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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所以今天我们三个这个臭皮匠啊，能够上个节目，我觉得很荣幸。来来，我要在这边补充一下，哎，非常好，各位观众久违了。
那么你也知道我们是一个业余的团体了，是是是，那么平常也很少上节目，为什么呢？因为有很多商业气息比较浓厚的这种节目呢，对 对我们觉得去上了好像是在浪费时间，那么同时制作人他也很划不来。哎呦，那么今天上你这个节目啊，您阁下的节目不同了。那，哇，谢。其实不，我们这个反正三位来上我们节目，就是3000多块就打发掉了嘛。这个，所以我要强调的不是在于钱的意思，不在钱嘛，对不对？我是开玩笑。你这个每个礼拜的志明呢，我常常看，每个礼拜都不一样。哎呀，那，希望有机会能够邀请您呢，到我们节目来演尊教。大家电视机都关掉了。我想就是代替观众来请问一下，就是三位的这个音域是怎么样来分配？您是唱中高音的。中高音，那王强先生是唱高音，就是我们两个有时候会代替，还要叫交替，中音会交替一下。哇，这个不行，就调一下。是，那每次我们听到那个声音就，那个声音那是，哎呀呀呀，怪怪的。那您看看我这个是这种声带，假如要唱，应该能够唱什么样的？你像这个花腔的，哇，这就不简单了，花腔啊，哎呀，这是吴老师说的，是吧？我跟你开玩笑，男生是没有花腔的。哎，就这个提起我们这个王大川先生啊，我常常这个在这个录音间里面有碰到过他。对对，他是卖声的人。哎，据我知道，这个出卖声音啊，出卖声音。据我知道，他拍过很多广告的配音啊，甚至于合唱啊，主唱歌曲。是我十余年来都是以此为业了，哇，都是在配，电视广告的配音。哎，据说有一个广告就是您拍的，腰部以下全部透明，请用欢乐牌裤啊，那是您的声音的，华贵牌裤。而且还有一个广告歌也是你们三个人，不但有口白，而且还有这个合音合唱的，是吧？那是哪一个？有，我们三个也拍过。我们来试一遍，好不好吧？金黄色的原色是维大利的本色，请爱喝维大利。哎呦，听起来强劲有力啊！当场就觉得这个很普通的开水就变成了一种药品。这歌词这个广告词已经忘记了。是的，还有一些什么，它很多适合张飞用的。很多很多产品的焦桃牌爱喝喝，这是送一段给张飞好了。这个香港脚，香港脚样有样，用了组装就不样，香港脚用喝的用喝的组装哇烫的了。那用喝的还得了了。听你们刚刚唱的这些歌曲，让我们观众朋友跟你们的距离马上就接近了。平常我觉得你们真的是塔里的男人，太古板了。哎，对，这蛮古板的呢。我希望今天上我们节目，可以让大家更接近你们一点。平常你们也是不食人间烟，不食人间烟火的男人，对吧？我觉得我发现你三位刚好就是这种很稳重，正是男人散发魅力的。你们三个人里面哪一个人平常讲生活比较这个？比较就不拘束一点，灿烂一点，是吧？哎，就灿烂一点。王他们兄弟比较灿烂一点。哇，这真的是这样。我是灿烂到出家人的生活。你是过出家人的生活的？他离家出走了。啊，是，你也出走了的。假如在这方面各三位也要学习的话，我可以充当教授一下。哎，谢谢。那是开玩笑。我今天还是非常谢谢您给我们出了这么好的点子。这我想是观众朋友呢，难得有这个机会在欢乐一百来看到三位。有一首歌曲我很喜欢听，就是它好像有一点童谣或者民谣的背景，叫做什么什么茶某啊，就是哦，斑鸠杂啵。哦，对对对，这首歌有来源吗？有背景吗？斑鸠杂啵是一个桥，等来个尾巴和一脚。哎呦，这个歌谣啊是台湾北部的流行的。哦，不过林福义老师呢，他把它改编成这个民谣歌曲。哦，本来是斑鸠杂啵的锦架碎，邓来尾巴和英鸠。那经这个老师，然后把它变成歌曲，由三位来发表，我们听听看好不好？来，林老师，请你。回家都叽叽叫，六点十分就到。
金龟母，我来开唱，嘛来开唱。板桥查某嘛水过笑，转来金龟母，我来开唱，转来金龟母，我来开唱，嘛来开唱。水果酒，转来去卖无，转来开酒，嘛来开酒。板桥查某嘛水果酒，转来去卖无，转来开酒，转来去卖无，转来开酒，嘛来开酒。来开酒，哇，这首歌曲真的又是一个历史的见证啊！尤其是在听你们三位唱歌啊，不只是这个每个人的歌声要有很有特质跟特性之外，还要讲究它的和谐啊。对，然后这个声音音量的大小，然后这个他的技巧实在是不很难得哎。那么有没有碰过，就是说有的时候突然有一个到一个地方表演，他没乐队，比方讲说啊，这个某一个这个集团他们办什么活动，请几位去啊，结果呢没乐队的情况下来做表演，有没有过这种现象？偶尔也会碰到，也会碰到这样。男生的话，他没有乐队还是很好听的。哦，这就是厉害了啊！我们现在一直在找寻，看能不能不需要乐队来唱歌的歌星，哎。哎，不过这样有人不反对。哎呀，你反应得很快的。我们来试试看，好不好？找一首歌曲，有一点，甚至于加一点口技在里面，有没有这样的歌？跟这个火车有点关系，也是有关系。丢丢当，丢丢当，不要乐队是吧？好，林老师也在秀滚节拍。蹦叽叽蹦叽叽叽蹦叽蹦叽蹦叽叽蹦叽叽蹦蹦蹦蹦蹦叽蹦叽叽叽蹦叽蹦叽蹦叽叽蹦叽叽蹦蹦蹦蹦，回家要高兴就把毛衣打起哇蹦唱来，蹦唱的嘴都丢起乎当一朵，把毛衣打起哇一朵滴落来，还滴落落。阿摩依达帝，阿摩依达帝，阿摩依达帝。嘟，哎呀呀，太好了，太好了，太好了！哎呀，啊。今天能够透过我们这个频道，谢，听到三位这么和谐美好的歌声，真是我们这个观众一大耳福啊！据我知道，几位最近又有新的作品要出现。这个出了去年出的唱片，是、哦，去年，情怀，这原野情怀，是，有几首常唱，就是船歌了、月琴呐、蛮好听的啊。那么这个主打歌曲好像听说是船歌是吧？是去年出的还是最近出的？去年就出了，出了，那也就是那还到今天还在打的话，那表示这个成绩也是不是不怎么好。对不起，我只要开玩笑的。其实在我心目中对三位非常敬仰，因为我本身对这个乐理稍微有一点了解。对，以前当兵的时候。多才多艺。那不敢，我是在军乐队待过。对。一般这个流行歌曲的乐队啊，十项全能。那也弹吉他唱西洋歌曲啊。对。对和声方面也很蛮有点了解，对人声呢我也很透彻。我根本是专家了。专家。我希望三位啊，都上过我们今天节目以后，将来在舞台上的表现稍微柔软一点的、对，比较会哎，再多一点商业的包装的。我们不要一直做商业的事情，像王大庄先生
他一直做商业的工具的啊，拍广告拍那么多，其实在台湾来讲还是要用商业化来包装啊，让大家能够更接近三位，对，来让你们才华能够更能够发扬光大这样。对对对，谢谢，好，非常荣幸能邀请三位到我们节目里面，高兴，谢谢，给我们再贡献一首歌曲好吧，船歌，船歌啊，观众朋友一起来欣赏这首歌曲。像海上初升的大月亮，
是谁凄凄徘徊，回首要我走开。虽然爱情不是占有，你总不能叫我一无所求。我已经给你我的所有，没有缘由。是谁说情说爱，说得深情似海。是谁凄凄徘徊，回首是什么依旧，失去的爱一如不舍难受。我知道自己不该开口将你挽留，谁让我看看爱情的样子，谁能让我值得唯一的相思。我一首歌孤单的日子，让我仔仔细细明白白再爱一次。让我看看爱情的样子，什么叫做相思。我一首歌等待的日子，让我仔仔细细明明白白再爱一次。春秋，可是爱情对你来说，只是续一杯免费的咖啡。哦，伤害对我来说，怕是不可避免的结果。可是伤害对你来说，只是又一次不经意的过错。爱你爱你
我没有错。啊你啊你，我该如何？为你付出你太多，为你要求没有过。啊你啊你，我该怎么做？有个女孩，她也曾经对我这么说，不知分开对她来说，伤心是否和我现在一样多？哦，啊，你在你心我是否只是其中的一个？可是伤心对我来说，却是第一次，也是最后一次的结果。啊你，我没有错。为你要求没有过，啊你啊你，我该怎么做？啊你啊你，我没有错。啊你啊你，我该如何？
去年的夏季雨中想起，也是一场雨让我开始认识你，琢磨不定的心情总是在雨中想你，这场雨下不停，雨中想你找不到你的心，是否下过这场雨我就会忘记。留下我，留下我在痛心一击。
心啊，要在这个歌坛上面打歌还是不是很容易的事。对，那夏杰这一次这个再度出马，我看到您那个在这个龙门超级市场前面有一尊铜像，不是铜像啊，是一座人像。哎，人像，对，上面还抱了一只鸽，和平鸽。嗯，我那时候看那个像，我觉得这个你一定是一个歌星，结果我一猜果然是你的。啊，像吗？像，腿特别粗。哎，那个腿好像做的不成比例的。对对对。因为要维持它下面的重量。对，哦，为了维持重量。对，维持下面的那个怎么说？重心啊，重心，对对。哎，可是你每次还有过去，我都会这样，嗯，什么意思？你那个都涂个像白那个，没关系啊，人家不来取缔的。不会啊，那是我们跟环保署一起合作的一个合作的广告。对对对对，提升环保意识。而且那个这叫什么？鸽子人像，对吧？人像啊，一只鸽子在里面，感觉到气质很清纯，保护环境。对，其实本人比这个雕像漂亮多了，真的。我也这样觉得啊，希望在我们韩语里面大放光芒。谢谢你，谢谢梅哥。啊，今天也谢谢所有歌星，今天辛苦的表演，谢谢梅哥，精彩的表演，谢谢。哎，谢谢观众朋友的欣赏，也谢谢马雷蒙老师率领的帅哥美女科迈隆豪华舞群，请林嘉欣老师率领的冲刺大乐队。同一时间继续欣赏我们的欢乐一百点，再会。曾经仔细地留意，脚底下这一片广阔的土地，它总是陪着你四处去收集人生中所有的美好回忆。太阳在冬天一样会升起，因为地球上有我有你，你可以看见自己不断超越自己，人生最美的事情就是你付出所有的自己。